中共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本月27日凌晨传出死讯，终年68岁。由于事发太过突然，其死因引发大量猜想。日前，国际人权协会理事、旅德中国问题专家吴文新接受《看中国》采访时表示，中共黑箱操作令李克强死因成谜。在西方国家，领导人身体出现异样，如生病、住院等等，都会公之于众，但在大陆，这些都成为秘密，所以什么都有可能。有可能李克强真是心脏病发去世的，也有可能被谋杀。吴文新说，如果是心脏病发去世的，代表李克强可能遭到很多打击。一个人受到打击后，很容易导致心脏出问题，因此心脏病发而暴毙的可能性是存在的。从中共官媒的表现亦可见，李克强根本不受重视。李去世后，中央电视台的头条新闻仍然是以宣传习近平为主，李克强去世的新闻则被放在角落。不止李克强，其实整个团派都被打压。从二十大胡锦涛被带离会场可见一斑，李克强在担任总理的10年长期压抑而导致心脏不健康。另一位香港时评人刘细良指出，李克强和习近平的学历含金量相差甚远，一个是凭本事考入北京大学，有真才实料的人，一个是被保送没有太多学问的人，导致二者在思维上也有巨大差别。刘说，按照学历、资历和才能，团派的李克强应该成为中国的一把手，但是江派不想让团派势力做大，因此让习近平爬头成为最高领导人。习近平上台后集大权于一身，于是就出现一个中共历史上最弱势的总理李克强。在中共的体制内，好人是无法生存下来的，如果不去拉帮结派、好勇斗狠，就会被排挤和架空权力。温家宝如是，李克强也如是。一个洁身自爱的人，在一个大酱缸里是一事无成的。近年，习近平的系列施政不得人心，早在二十大之前，习下礼上的传闻已经甚嚣尘上。今年中共11国庆晚会，有传习近平致辞期间读完文字稿后即兴发表了一席讲话。习近平说，二十大权力交接是和平的权力交接，既不违宪也不违规。二十大过程中的常委会议是闭门会议，除了常委与会人员外，没有一个人知道党和国家决策机密，连锦涛同志也不知情。这样就有了锦涛同志在大会表决现场有些失态的一幕，但大家看到主席台上所有的同志都很镇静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内情。后来呀，我让克强亲自去他家给他做了解释，锦涛同志情绪就稳定了。克强、汪洋都是好同志，他们与我有观念差异，但他们不斗不争，所以他们不会像薄熙来、周永康那样的结局。习近平还指克强前不久还去敦煌参观，精神状态很好，他提出申请外出参观，我就立即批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个好同志，宋平、锦涛、克强、家宝等老同志都能坚持自己观点，也能保留自己观点，不拉帮结派，不搞斗争，不给党中央添乱，这样就不会带来恶性的党内分裂。时评人程翔认为，这句话透露出一个重要信息，就是李克强退下来之后，无论去哪里都要得到习近平的批准。可见李克强下台后行动是不自由的，这一点是很清晰的。对于外界将李克强和胡耀邦相提并论，程翔认为二者有共同之处。当年坚持改革的胡耀邦遭到以邓小平为首的老领导围攻，最后在强大压力下被迫下台，也是意志消沉，闷闷不乐，导致1989年4月15日因大面积心肌梗塞而死，享年74岁。正常来说，一个人由于意外死亡都会进行尸体解剖，研究死亡原因，法医撰写报告后再公布于众。但是中共一向黑箱操作，李克强的真正死因恐怕将是一个谜。有评论认为，李克强之死或引发中共政坛的大震荡。在一个极端猜疑、互不信任的黑箱内，中共高官为自保，势必做出更激烈、更血腥的厮杀。另有分析认为，中共高层内斗激烈，即使李克强真的是自然死亡，习近平依旧跳进黄河也洗不清。评论员王鹤表示，习近平和李克强里面有很多政见分歧，这是肯定的事情。但是有政见分歧并不等于他们就一定有洗礼斗，为什么呢？
李克强没有势力，没有实力，他跟习近平怎么斗？真正的习近平的主要对手，他也不是李克强，他主要对手是掌控中共实权的江曾派系。目前习近平岌岌可危，二十大上台后整个形势全面倒退逆流，习近平现在是风雨飘摇。分析认为，李克强的死亡并不是单纯的死亡事件。王鹤指出，习近平跟江曾派系在第一个五年打的时候，习近平跟李克强是联手的，跟团派是合作的。那么江派被打得一塌糊涂的时候，这时候就使了一个离间计，是习李不和把这个事情挑下来，甚至一度传出了二十大之前叫李上习下。那么这样习近平被挑拨，马上二十大就把团派全灭了，所以他在背后说习李斗背后他其实是政治阴谋。那么有人放风出来，比如说他是被习近平暗杀的，那么习近平现在是跳到黄河里洗不清。那么实质上对习近平来说，一个在位的李克强对习近平都构不成威胁，何况一个推位了的人，他其实并没有必要，没有紧迫性去暗杀李克强。所以现在很大一股思潮，很多人放风出来，李克强死于暗杀，这其实很可能背后放风的人有特定的政治动机。分析认为，如果李克强真的是非自然死亡，而习近平不是幕后操盘手的话，那现在的习近平是很危险的。王鹤说，去年11月30日江泽民死亡，现在是李克强死亡，那么下一个问题是谁还会猝死？那么习近平目前他的身体状况也不好，那么习近平有没有可能猝死？这种可能性是非常大的。如果习近平再一猝死的话，整个中国政局可能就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与此同时，人们开始谈论中共历史上的一些重大事件，谈论较多的包括1976年中共三巨头周恩来、朱德、毛泽东相继去世事件。1976年3月8日发生过一个特殊天象，吉林省降下一场特大规模陨石雨。吉林陨石雨降落时，铺天盖地呼号之声，几百里以外清晰可闻，落地的巨响和震波震碎了无数居民住宅的玻璃窗。而就在今年，中国多地又大规模降下陨石雨。在中国的传统说法中，天人合一，天降陨石，往往对应着人间将有大事发生。火流星也被视为社会动荡先兆，往往与政权更替相联系。1976年4月22日，毛泽东让他的贴身服务员孟锦云给他念新闻，当他听到吉林天降陨石的消息后，呆滞思考了好长时间。毛泽东对孟锦云说，历史上的许多大人物在去世之前都会有天降陨石作为预兆。当时满脑子都是无神论的孟锦云对毛的举动很诧异和不解。孟锦云表示自己不相信，都是古人编的。毛泽东沉思了一会儿，像是回答又像是提问，说古人为什么要编造这些。据郭金荣所著的《走进毛泽东的最后岁月》记述当时的情景，毛泽东被一种情绪笼罩着，他的脸上现出一种思虑，一种不安。毛说，中国有一派学说叫做天人感应，说的是人间有什么大变化，大自然就会有所表示，给人们预报一下，吉有吉兆，凶有凶兆。毛泽东又接着说，天摇地动，天上掉下大石头，就是要死人类。三国演义里的诸葛亮、赵云死时都掉过石头，折过旗杆。毛泽东说这些话的时候带着少有的激动，几个月之后毛泽东去世。一段时间以来，中国民间呼唤变革的声音不绝于耳，网民纷纷议论说人民的冤情太多了，不仅仅是中国人在受尽苦难，中共还把灾难传遍世界，上天应当睁眼啊。改朝换代是中国人民之福，没有共产党才会有新希望。